年素月浓，萧瑟沉风，恍若还是缄默片中。静心听花落，无虑不谋，所去处可是我所求。一你去荒流，江山与江山不同，乾坤无念，不肯生动。并肩看苍穹，岁月比岁月浓稠，一眼可没长安空。荒唐人世中，谁是我？现在，诚若与想必，也对朕失望。哟，来了，小杂鱼。怎么样，查到了什么吗？我们来迟了。什么意思？意思就是有人清理过这里，所有相关的书册全部动过手脚，天衣无缝。看出什么了吗？正午的这一本，这里面的墨与其他的不同。贾利用墨皆为摄州制，但泰安9年雪封摄州，整整2年没能上贡，书吏只好取恒安自制墨代用。2种墨落笔色泽几乎一样，唯有墨香不同。正午这一本贾利的墨出自摄州。泰安10年，你们入宫那会儿，本不应有这种墨。墨有问题的贾利就只有这一本吗？还有你的。我的？你发现的？不是我，是裘胭脂。我去内库查的时候，正巧碰见他也在查。姑姑，你笑什么呀？难道你早就知道我们的贾利被人动过手脚？不是动过手脚，而是这2本是候补的。贾利每隔半年就要驱虫晾晒一次，重新修补。有一年，你和阿武的正好叠在一起，被查打翻了，所以当时的官吏就重新抄了一遍。此事有记录在案的，你们没看见？没有。也就是说，我的贾利没问题？当然，不止你的，关武的也没有问题。有问题的是在入宫前，而不是入宫后。那我知道了。鱼儿，别跟裘胭脂走得太近。姑姑放心，我自有分寸。他们果然查到了这个，还好我们早早做了准备。当日为了让鱼儿的贾利显得不那么突出，就顺带弄湿了下面那本。那么巧，就是关武的。
真是冥冥中的定数啊！只要不查到鱼儿身上，一切都好说。我不担心鱼儿，我就担心那个裘胭脂，老狐狸养出来的小狐狸，果然不好对付。泰安10年正月初1，文帝命重建紫衣局，择1000人，赐丝帛1000匹，粟米1000担。1000人，而今的紫衣局却只有36个宫女，加上乐师杂役，也不过100人。怎么少了那么多？据说是层层考核，不合适的陆续放出宫去了。但据我派出去的暗哨探访得知，很多人并没有回家，失踪了。这是近几年来陛下打猎的开支明细。看出什么了？一看这个我就头疼，直接说结论吧。开支越来越大，去年更是跟降旗营持平。也就是说，陛下外出打猎1年的钱，就够再养一个降旗营。程曦是先帝的人，而先帝跟陛下乃敌对关系，陛下不应留着程曦。可他不但留下了程曦，还重用程氏兄妹，大力扶植紫衣局。为什么？借紫衣局之力对抗降旗营喽？怎么对抗？就凭那36个小丫头吗？所以，你怀疑那些被遣散出宫的女孩子，其实是被齐燕偷偷养了起来，用的就是打猎的钱。除此之外，我想不出第2种可能。我觉得，你是时候回去跟大人下盘棋了。正有此意。你这是要……女儿与齐燕外出时遭遇了2次暗杀，全都形似挑衅，加上爹爹寿宴是第3次。你怀疑什么？紫衣局一直在暗中隐藏实力，而有第3人知道了，想借机让我们2派互斗，所以让紫衣局的宫女来刺杀你，并把矛头指向齐燕。谁？还不知。但对方既有意暴露紫衣局的异状给我们，就必有后招。女儿想借光武一案放长线钓大鱼，挖出此人。陛下，我问到了。鱼儿，下来。胭脂呢？那你问到了什么？胭脂说，我跟郑武入宫时所见的贾丽，用墨与旁人不同，怀疑是做了手脚。我已经去找姑姑核实过了，乃是意外所致，并非作假。还有呢？还有，没有了。朕问你，你为何在此？啊？想接着查，继续和裘胭脂联手？是想要接着查，但没有想过要跟裘胭脂联手。
臣说了，此案已完结。没有。你说什么？臣说，此案没有完结。陛下，郑武的复仇只是一个开始。当年朝露之变，株连官员近1000人，死伤无数。陛下，你为什么不让查？你在怕什么？若是连敌人是谁、为何而来我都查不清楚的话，我又如何用这掌中之剑保护君王呢？为了保护君王的安全，为了避免您再次被刺杀，这是执剑人应该做，也必须要做的事。鱼儿，好，那么朕现在就告诉你，你已经不是执剑人了。等一下。陈怀志，老奴在。传旨下去，革除程若愚执剑人一职，贬为庶民，遣送出宫，不用再回来了。是，是。还不快走！谁稀罕？鱼儿。鱼儿，你再等等吧，上宫去求求情，此时还有回旋的余地呀。丽姑姑，我去意已决，就不用再劝我了。可是离开这里，你还能去哪儿啊？还有我们，你真的能丢下我们吗？是鱼儿不孝，辜负您这些年的栽培。你没当执剑人前，我很发愁；你当上执剑人后，我更发愁。现在你不能当了，我还发愁。姑姑，对不起，我本就不想当什么执剑人，只想陪在姑姑身边。其实现在这样挺好的，我虽然被贬出宫了，但是以我的本事，随时随地都能回来。所以啊，跟以前一样的，没区别的。你啊，罢了。这是之前不给是怕你惹祸，现在再不给，你出宫后该如何自保啊？还是姑姑对我最好了。你出宫后，到蔡氏酒肆那儿暂住。蔡氏是丽蓉的嫂子，会好好照顾你的。那我每天都能吃到 biang biang 面了。姑姑，我还有一事相求。我想要继续追查阿武一案。我跟阿武情同姐妹，他死得这么蹊跷，我心里难受。姑姑，你就让我查吧，要不然我睡都睡不着。我还总是梦见阿武在跟我哭呢。好吧，您这是答应了。你既有此言，我又怎么会拒绝你呢？去吧。谢谢姑姑。姑姑之前说，调查此案要从宫外下手，
那如今撤职正好，我从宫外追查也更方便一些。姑姑，我如今已经不是执剑人了，这青光剑，还请姑姑替我还给陛下吧。陛下既未收回此剑，或许有他的用意，你就先留着吧。是。故天将降大任于斯人也。必先苦其心志，劳其筋骨，饿其体肤，空乏其身，行拂乱其所为，所以动心人性，增益其所不能。朕不需要帮助，不需要了解，更不信任任何人，所以，走吧。太婶儿，我来了。云儿，来，慢一点。惊不惊喜？意不意外？哎呀，想死你了。来，姑姑，走，进去说。大人，大人，程如玉被齐燕赶出宫了。看来对方的齐路已经脱离了你的掌控。是，按照女儿的推断，是齐燕责令紫衣局隐藏实力。既如此，不该动程若玉才对。那么，在你的推断里，齐燕为什么匆匆结了郑武的案？为了防止我们从郑武入宫的线索上顺藤摸瓜，查出真正隐藏在紫衣局的实力。女儿推断的不对吗？对不对？要看到证据再说。在下棋的棋路中，你会变，对方也会变。爹爹的意思是，你以为自己在放长线钓大鱼，对方何尝不想利用你这把刀呢？这就是郑武以前的家，就从这儿开始查。
你是谁？你到底是谁？为什么懂青光剑？青光剑在你手里就是破铜烂铁。人呢？刚明明见他冲进来的。走。别动。真没人。走走。我说你这剑术一般，反应倒是不错，但是到了战场上，你这实战经验太差，就是一个死字。你说什么？我剑术差？我长这么大还没有人敢说我剑术差。别逞强了，等你赢我再说吧。你的意思是说我们还有再见的可能？没有，你这样的人死得很快。那可不一定，要不要跟我打个赌？哼。就赌我能不能活着再次见到你，而下一次就是我赢你之时。陛下，该起了。哎呀，看你这笨手笨脚的，起来！真是的，来，陛下。哎，好。阿志，哎，你的侄女在做什么？啊，她去了菜市酒肆卖酒去了。真的只是卖酒去了吗？陛下为何有此问啊？紫衣局的丝带，程若愚的丝带。怎么看出来的？程若愚用的是青光剑，丝带比旁人多一条银线。程若愚的丝带，怎么会出现在陛下的靴子上？看来，昨夜他在正宅见到的人，就是陛下。蔡婶儿，您要出门啊？鱼儿，我去买点菜，你看会儿店啊。啊，放心吧，慢点啊。好。正是满门抄斩，郑武是如何逃出来的？是谁帮他捏造了假身份，竟然能混进宫来？而他潜伏多年，为何突然迫不及待地跳出来行刺？以他的武功，当之定不能成功，为何还要白白送死？是啊，这一切到底是为什么呢？对了，还有昨晚的黑人又是谁啊？难道是当年那个救了阿武的人？头又痛，竟然敢追到我家里来了！你别跑！陛下，跑什么呢？我干
干什么？哎呀，你放开我！您怎么又有空来西市了？哦，对了，您是一位不用上早朝的皇帝。朕是来吃便杯面的，菜婶呢？哦，那是您来的不巧了，菜婶出去买菜了，慢走不送。啤酒来。啊？啊什么？既是酒肆，总不会没酒吧？宫里那么多琼浆玉液您不喝，跑这儿来喝酒？你听不懂人话是吧？让你去拿酒，磨磨唧唧的，还不快去！不带侍卫，一个人溜过来讨酒喝。请。多谢，不过我不喝酒。不是让你喝，是让你试的。我已经不是您的执剑人了，为什么还要给您试酒啊？您既然是我的客人，我又是店主，我就勉为其难吧。兑水了。我没有啊。通知官府，关闭此店。陛下，那2天酒是个意外，肯定是前2天下雨的时候进雨水了。哦，其实也不是，是我贪玩，往里兑了很多水，都是我想喝的。程若愚，你确定要犯欺君之罪吗？陛下，有什么话您就直说吧，也不用绕弯子了。难道您是把我赶出了宫，现在还要将我赶出恒安城吗？是啊。为什么？你心里不是很清楚吗？违抗圣旨，朕不杀你，赶你走，对你来说已经是最大的恩赐了。那我还要谢陛下隆恩喽。不过，我觉得您还是杀了我吧，要不然我还是会去查阿武一案的。程若愚，你当真以为朕不会杀你吗？只可惜我不怕死，知挚友受苦而无法相救，知挚友含冤而无法申诉，知陛下不仁而无法劝阻，这一切都比死可怕。好，非常好。就凭你这3脚猫的功夫，那朕今天就来好好治治你。接到族子急报，陛下出现在西市菜市酒肆，跟程若愚见面，
并且再次遭遇刺客伏击。齐燕是否有异心，很快就能知道。卫星不是执剑人了，应该不用保护他了吧？像他那种昏君，死了就算了，刚还说要废我武功呢。但他要是受了伤该怎么办？啊，算了。说，你是什么人？为什么要行刺陛下？要命一条，少废话！还能开口说话呢？放心，我不会要你的命，请你喝点酒。说。你认得我？大人，刺客6人全被暗器所杀，没留活口。是暗器的螳螂呢？没看见，没有找到。什么？跟上次9丝的刺杀一样，来无影去无踪，完全毫无踪迹可寻。怎么可能？暗器从哪射出来看不到？下棋的时候，最不喜欢意外出现。任何的意外，都是无能所致。将军，陛下，追啊！怎么不追了？程若雨，你不是挺有能耐的吗？我没追上。下来！我不下去。你最好给我下来！你刚刚还说要废我武功呢，我才不下去呢。放弃查案，你听懂了没有？绝对不行！啊，有话好说，有话好说啊！你别动手啊！看在你护驾有功的份上，朕饶了你。真的？哎，陛下，你去哪儿啊？这些尸体怎么办？报官。是。6具尸体都在里面，小姐万金之躯，要不小人还是换仵作过来讲给你听。针灸用的银针，目测跟真武所用的暗器一样，不过这几个针上淬了毒。淬过毒就好。世上见血封喉的毒就那么几种，还怕找不出来吗？查。
是你们，对吧？我已经不是您的执剑人了，为什么还要给您侍酒啊？您既然是客人，我是店家，我就勉为其难吧。若是连敌人是谁，为何而来我都查不清楚的话，我又如何用这掌中之剑保护君王呢？为了保护君王的安全，为了避免您再次被刺杀，这是执剑人应该做，也必须要做的事。看来他是真的对紫玉局之事一无所知。若是再把他留在京，必会坏事。还是得想办法赶紧赶他走。柴野，哎，别关门啊！柴野，你们到底查的怎么样了？说好了很快就会给我结果的，这都3天了，刺客到底查没查到啊？就算查出来，也是先上报朝廷了，关你一个草民什么事儿？走吧，没时间跟你废话。哼，在我店里发生了命案，我问问怎么了？一帮无礼，上梁不正下梁歪。有那样的昏君，所以才……不对啊，那陛下那天为什么会又来酒肆呢？难道真的是为了吃 biang biang 面来的？别吵了，别吵了！府家门前不可喧哗。往后退。陛下，人到了。陛下，安王殿下被楚国宫的人接走了。不好意思，这2天死在我面前的人实在太多了，所以呢，你还是别急着去见阎王。陛下，这裘子良软谏安王殿下，他是想要……他是在告诫朕，不听话就换人。那如何是好啊？如何是好？要不要问问你的好妹妹程上宫？请她想想办法。
还是什么都不肯说？难道是因为兑了水，所以不起作用了？接着喝，再来一口。哎，我问你啊，这是几？鱼。这个。鱼。这个呢？鱼。鱼。哎呀，好，差不多了。来，可以走了。俯首若梦为花几何，风摇雨落，此心何处停泊？剑起刀割，决斩不断。这一过，看天地之间，皆默默。尘缘萧索，宿命奈何？人生月落，此生依旧难舍。铁马金戈，也踏不碎。这星火已前尘旧梦，任岁月消磨。往事流转在你眼眸，一遍遗忘，一遍拼凑。如我虔诚，何时双手？唯愿你能得到拯救。唯愿你能得到拯救。